今天弟弟居然让摸了。老野猫，哎，弟弟，你怎么骑小伙的？老野猫呢？哦，这是你的老野猫。老野猫，他们说让我进门先叫弟弟。弟弟，你看，他不，哎呀，哎呀，弟弟，弟弟你也会叫啊？啊，弟弟，来，快让我实验一下来。哎呀，又叫了，这么沙哑呢？来摸摸。哎呀，你别蹭我了，老野猫，今天拍个弟弟纯享版。弟弟，那你能不能挠挠爪？你看，老野猫真干活，又挠爪去了吧？来，摸摸，摸摸，摸摸。哎呀，弟弟，哎呀，不容易啊，让摸啊。还是弟弟好摸，这花钱买就不一样。来，再摸摸来，来，快点的，过来来，过来来。哎呀，还摸你，感觉你比较听话，过来。